好，继续要告诉您，台湾烟酒公司出产的两款酒，包括了蒋公纪念酒，还有玉山高粱酒黑瓷瓶，被验出含有严重超标的塑化剂。为什么会出现这么奇怪的情况呢？烟酒公司今天表示，可能是生产过程遭到了污染。台湾烟酒公司出产两款酒，蒋公纪念酒及玉山高粱酒黑瓷瓶，被验出含有严重超标的塑化剂。蒋公纪念酒还被大陆扣住销毁。由于台湾两年多前爆发塑化剂风暴，政府却迟迟没有针对塑化剂含量进行规范，引来批评。台湾烟酒公司啊，应该立刻的去彻查他自己所生产的是不是含有其他的塑化剂，并且在限期内要向大家来公布。两款酒送验后，如果以手摇杯饮料容许的塑化剂含量一 ppm 做标准，两款酒分别是三 ppm 及1.66 ppm， 都以严重超量。如果用于烹煮加热，可能会产生代奥星。塑胶类的产品，它经过加热或是经过燃烧的过程，它有可能会产生代奥星。但是就这一次的产品看来，它其实是因为应该是加工制成的过程当中。那请问一下，我们烟酒公司代表则声称，酒制成后都是以瓷器或不锈钢装成，推测是生产过程中的管线问题，酒中才会验出塑化剂。啊，原因是来自于背景值嘛？背景值是什么？就有可能是管路的，那你现在告诉我，旧管路的，还有接管的接头的部分。烟酒公司一年生产9500万公升酒品，但是目前法令只有规范装成卫生标准。市议员要求财政部应该尽速订定酒类塑化剂标准，保障民众权益。记者陈嘉欣、庄志成台北报道。